近年来，两岸各项交流持续热络。在国台办记者会上，发言人陈冰华也介绍了近期各地的两岸文化交流活动，并热诚欢迎台湾同胞多来大陆走走看看，乐见并支持两岸同胞加强正常交流往来，厚植共同利益，促进心灵契合。11月16日到18日，第15届海峡两岸茶叶博览会在南屏武夷山市举办。陈冰华介绍，本届茶博会期间还举办了2023两岸婚姻家庭茶文化研习营、闽台茶园考察等交流活动。两岸相关协会签订关于加强闽台茶叶交流合作框架协议，这些活动和成果有力推动两岸茶商茶人交流合作，促进两岸茶文化、茶产业、茶科技融合发展。此外，陈冰华还介绍了日前在厦门大学举行的两岸青年学子文化研习营暨首届厦门大学、金门大学棒球邀请赛的相关情况。两岸学子在活动中交流、交往、交心、交融，建立了深厚的友谊。两岸一家亲，越走就越亲。我们热诚欢迎台湾同胞多来大陆走走看看，乐见并支持两岸同胞加强正常交流往来，厚植共同利益，促进心灵契合。根据近期岛内一项媒体调查显示，50.7%的台湾青年最常使用的资讯平台是抖音。对此，国台办发言人陈冰华表示支持并乐见。台湾年轻人喜欢的，我们都支持，也乐见更多的台湾年轻人用自己喜爱的方式来了解大陆，结交朋友。近一段时间，厦金大桥成为岛内热门议题。有舆论认为，民进党当局漠视金门民意，刻意拖延审核关于厦金大桥的所谓公投案，以致迟迟未能执行第二阶段联署。对此，国台办发言人陈冰华表示，建设厦金大桥是金门乡亲的共同呼声和迫切心愿，民进党当局的做法不得人心。我们和金门乡亲一样，热切期盼愿景早日变成现实。民进党当局站在金门马祖同胞利益的对立面，蓄意限制金马发展，这种心态和做法不得人心。此外，台湾有关团体公庙邀请福建梅州妈祖祖庙、妈祖金身和漳州东山关帝庙关帝金身入岛巡安的申请未获民进党当局批准。对此，陈冰华表示，民进党当局的百般刁难、粗暴阻挡，激起了台湾广大信众的强烈不满。有句俗话说得好，人在做，天在看。民进党当局如此肆意妄为，无理，在台湾肯定不得人心。这件事也再次表明，只有两岸关系重回和平发展的正确轨道，去除两岸交流的人为阻碍，两岸同胞才能真正实现自由、顺畅、正常的交流往来。